咱们俩买个情侣钻戒怎么样？太有眼光了，小哥。这个呀是情侣对戒，纯手工打造，全世界啊就这么一对儿，刚好你和你女朋友啊一人一个。咱们要是戴了这个，就算是我妈发现了，顺水推舟，给她承认就好了。嗯，可是我还是有点担心。我觉得老人家说的门当户对不是没有道理。都什么年代了，怎么还替门当户对啊？ 我是说，你看咱们俩从小生活环境不一样，所以价值观也不一定一样。但是我觉得，只有价值观相同的两个人在一起才会长久。而且我们在一起没有多长时间，万一以后发现三观不合怎么办？我也是从小苦过来的，我不觉得我们两个人会三观不合。那就退一万步讲，就算之后我们有那么一点点的不合，只要我们两个人心在一起。 就都能解决。我爱你，所以我愿意为了你去努力，去改变。那你呢？愿意为了我鼓起勇气吗？你快起来，怪丢人的，跟求婚似的。我不行，那你总得给我一个名分吧？ 要是觉得他不好，我就把他都买起来。这这挺好的。那我就当你同意了。 那个二位，这钻戒还要吗？便宜，就二十。哎，谢谢啊。好嘞。好。行，谢谢啊。走。用玻璃钻戒娶这么个漂亮的媳妇儿啊？喂，董事长。 收到消息说餐吧的设计师突然辞职不干了，你赶紧回来啊！好，我现在马上回来。娄渊，哎，阿姨在找你们，怎么了？餐吧的设计师突然不干了，什么？嗯、走去看看。不是这干的好好的，怎么突然说不干就不干了呢？ 就是今天发生的事儿，而且他态度特别坚决，他说可以退回定金呢。可现在大环境也不好，这餐吧都属于大项目了，也没发生什么不愉快的事儿呀。他都说要退回定金了，如果他非要这么坚持的话，咱们只能解约了。解约就解约，没人在乎他那点定金，关键是不能因为他耽误了整个项目的进度。行，咱们今天考察的也差不多了，回去吧。行，好。 那那我挂了啊，拜拜，走<坐>。这是拟好的解约合同，请你过目。既然他们愿意承担违约的风险，那就走法律流程吧。就是，我们肯定还能找到更好的。 把他手里的资料整理一下，还有，如果发现了他最近有风格和我们相似的工作邀约，一定要留存，以防万一。好的，我去安排。董事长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是我的疏忽，我应该盯着点的，对不起。他想走就让他走，啊、嗯，这就证明他不是我们餐吧最合适的设计人选，是吧？对。正好这一趟我走下来以后啊，也有很多想法，没准儿他还呈现不了我的这些想法呢，是吧？<laughs> 对啊，嗯。 也不都是你的错，以后会帮你的。这话可不能这么讲。文文一直以来做的都很好，设计师突然离职，谁都想不到，不必自责。董事长，其实我们有一个备选的设计师，只是这位老先生已经是半隐退的状态，而且他积极投身到公益事业里面，所以我们没有把他作为第一首选。哈，还有这样的一号人物呢，赶紧给我介绍介绍。给您看一下，这是他的资料。 到的，这都是他之前的一些作品，非常有生活气息，而且是你一直想要的那种风格。哦，后，董事长，如果这个设计师你不满意的话，我还有一个人推荐，查瑞阳、啊。 他最近刚获得了国际知名的设计师大奖，而且设计风格非常前卫，很符合现在年轻人的审美。可是他的报价很高，而且和我们想要的风格也不一样啊。